李清风，李清风。朗月，干嘛？我想，我是多亮相。我是公主。那我就当驸马。他不好好干活，动不动就啃。你若想关心我，不妨大胆一些。那草民可要对公主无礼了。听着就可怕。我喜欢你，这个李清风八成就是贪图柳小姐的美色，去他的清风朗月。混账李清风，走吧！你根本不可能与他有什么结果，他本就配不上你的身份。放人去。你的心情我明白，可是公主就是公主，或许有时候她也身不由己。我需要你跟我一起面对。这一次我们谁都不许逃。保佑我与清风可以长相厮守，即便浪迹天涯，朗月也无怨无悔。虽然我可能没有资格做驸马，但是我发誓，我是世界上最最疼爱你的人。那既然这样，我们约定。清风，朗月，花正开了。